爷怎么点？先在大马色，后在耶路撒冷和犹太全地以及外邦，劝勉他们应当悔改归向神，行事与悔改的心相称。好，让我们一起低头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你是说话的神，主啊，你借着圣经，你向你的儿女说话。主啊，我们知道，主啊，我们在地上，我们不是白占地土，我们乃是有你的意向，也同时有你的使命。我们人人都应当，主啊，在你的使命里面成为主啊我们一生的祝福。我们谢谢你，主啊，今天借着你的话，你再一次的来提醒我们，使我们能够在这条圣善的路上，这条至圣的路上，我们能够向着标杆直跑。这样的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跟名求。阿门。首先呢，就是在这里讲到了亚基伯王啊，这个亚基伯王其实是亚基伯王二世啊。那么在《使徒行传》第12章那里告诉我们，这个亚基伯王一世呢，就是这个希律啊，就是曾经把雅各杀掉那一位，后来因为他骄傲啊，神呢就叫他被虫子咬死了。这个呢是他的儿子啊，他的儿子比他的父亲呢略有收敛啊，就是在这个行事为人上，这个狂妄上啊略有收敛。所以呢，这段话呢，其实是当年的保罗啊在亚基伯王面前的分诉啊，他的分诉。他说亚基伯王，他说我不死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像这一句话已经奠定了这位神是又真又活的神。什么东西能够使一个人能够在一个极端危险当中，在这个时代黑暗里面，他能够至死传扬福音，他能够放下自己的一切啊，能够为主去征战，能够成为一个外邦人的使者，是一个宣教的一个使者。他说我没有违背从天上来的意象啊，先从近啊，又到远。一直到外邦，他是外邦人当中的一个使者啊。那么劝勉他们干什么？要弃掉黑暗，归向光明，行事与悔改的心相称，这个是非常的重要的。今天这个时代很多的人也在悔改，但是行事却没有一个相称性啊。这个行事方式和你的悔改是不对称的。所以呢，在这里呢，我们看见第一个就是这个意象是来自天上的。那么这个意象从什么时候他得到这个意象呢？就是在《使徒行传》第9章第3到6节那会儿呢，保罗的名字他还叫扫罗他叫扫罗，他是一个他是一个宗教狂热分子他是受过良好的一个神学训练的，但是呢，他却来逼迫基督徒，来逼迫耶稣，这个是非常的特别其实呢，今天也屡见不鲜。那么扫罗行路呢，就追到了大马色。大马色我们知道，大马色就是今天的叙利亚大马士革他的首都大马士革。他已经追出了什么巴勒斯坦地他的宗教狂热他的那种热心却用错了地方那么当他来追杀的时候呢，就突然从天上发光，这个光是来自天上四面照着他，他就站不住了他就扑倒在地。这会儿呢，他就听见有声音来对他说扫罗扫罗，你为什么逼迫我？弟兄姐妹，有什么能够逼迫耶稣？但是呢，你逼迫基督徒就是逼迫耶稣所以他说主啊，你是谁？他来去逼迫基督徒，他里边充满了这个宗教的热情，但是呢，他却不知道这位主是谁。他说主啊，你是谁？就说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这么后边接着就说什么？起来进城去，你当做你的事，必有人来告诉你。弟兄姐妹，在我们人生当中，有很多的时候，我们是需要行使当指的。当指的时候我们要止住，当行的时候我们要行所以在这干什么呢？你不要再去追了，你不要在这个错误的这
这个路上呢再继续发展下去。干什么呢？你要进城去，你要做你当做的事。弟兄姐妹啊，今天什么事是我们当做的？什么事是我们不当做的？什么事是神他记在心头的事？什么事是可以缓一缓的事？所以在这个时候呢，你要去做当做的事，必有人来告诉你。而且呢，有两段经文和这段经文都是相似的，那么都是什么呢？都是保罗他亲自做的见证和这个经文是完全一样。因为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从天上来的异象是他一生的异象，就好像当年彼得、雅各和约翰在变化山当他看到耶稣在变化山上的异象，这个异象成为他们一生的使命。所以弟兄姐妹啊，我不知道我们神有没有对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其实都是有他的呼召，都是有他的意向和使命。但是我们是不是能够真正的遵从他的使命，而不是消灭他的感动？第二个就是意向产生使命。弟兄姐妹啊，这个大光照着他以后，这个大光就干什么呢？产生使命。什么使命？启示录22章21节，主向我说：“你去吧，我要差你远远地往外邦人那里去。我差你到他们那里，是我差你，不是你。弟兄姐妹，我们基督徒没有志愿军我们都是什么呀？分差有上帝、有圣灵的感动，有上帝在我们身上有特别的使命要叫你到他们那里去。后边提到了5个方面，哪5个方面呢？就是要叫他们眼睛得开，要打开眼睛。弟兄姐妹，难道说我们没打开眼睛吗？弟兄姐妹，我们今天有眼却是无珠。我们虽然能够看见物质的东西，我们却看不见属灵的。是要干什么？打开我们里边这个眼所以叫眼睛得开，从黑暗中归向光明。弟兄姐妹，我们没有开过这个眼的时候，我们在黑暗里还有罪中之乐。我们在黑暗里，我们不知道光明是什么样子。但是当我们里边的眼睛打开的时候，我们才知道这个黑暗是多么的可怕。所以要从黑暗中归向光明。第二个从撒旦的权势之下归向上帝。在这个世界上有第三条路吗？你不是在基督耶稣的里面，你就是在撒旦魔鬼的权势之下。没有第三条路。那引到永生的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人也少；引到灭亡的门是宽的，路是大的找人也多。没有第三条路你看圣经里边讲的这些东西都是两个的，树都是2棵树，对不对？生命树和分别善恶的树好树和坏树光和暗善和恶黑暗和光明。所以在这里呢，告诉我们什么东西呢？就是要从撒旦的权势之下来归向上帝。本来我们是在世界里面，我们是有肉身所生，我们生出来要抓世界，我们为了眼前的好处，为了我们自我的利益。但是当我们归向他的时候，弟兄姐妹，我们知道我们要成为别人的祝福，我们要成为这个时代的光我们要跟随那光，这个客体的光要成为主体的光，要成为我们生命的光。所以要从黑暗中归向光明从撒旦下归向上帝由于信我得蒙赦罪。弟兄姐妹谁能赦罪？这个世界上有哪一个名字你可以靠着得救呢？耶稣的名字不是将我的百姓从罪恶里救出来吗？唯有他。为什么？因为唯有他在十字架上成就了救恩。弟兄姐妹，说又因我得蒙赦罪，和一切成圣的人同得基业。弟兄姐妹，我们的信心是在哪里？我们常常我们自己说，有一天我们能够进天国就不错了，是不是？到天国里边打扫厕所擦桌子，扫扫地。弟兄姐妹我们从来不敢想那个基业的问题，是不是？但是天国还需要上厕所吗？
我们同有儿子的身份，弟兄姐妹。我们同只有儿子才有基业，我们不是仆人的身份。在旧约，我们知道都是先知书，是不是？但是到了新约是什么？是家书。我们同得儿子的身份，弟兄姐妹，身份不一样了。我们是成为他的儿女，我们地位不一样了，我们的名字记在天上。但是我们今天还用地上的活法去活天上的样式吗？我们不是要用天上的样式在地上要活出基督教的活出样式来吗？使我们成为这个时代的祝福。所以要和一切成圣的人同得基业。第三个是这个写错了，第二个、第三个对不起，使命带动生命。那么这里呢，我分五个层次来讲啊，因为圣经里面它是讲了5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就是使命的艰巨性。主向我说：“你去吧，我要差你远远地往外邦人那里去。”外邦人，从广义上讲，你要离开本地本家父家本族父家，往我所指示你的地方去。他对亚伯拉罕当年的呼召也是这个样。他呼召亚伯拉罕要离开本地，从狭义上讲，他是离开乌尔这个地方；从广义上讲，他叫我们虽然我们活在地上，我们却不照着地上的活法去活，你知道吗？他叫我们活出一个什么天上的异象的生活来。我们虽然上帝没有叫我们离开这个地，叫我们在这个地上干什么？彰显他的荣耀。叫我们在地上干什么？来完成他的使命。在地上干什么？来使我们的生命被他塑造。这就是使命带动生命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你要离开本地，我们要离开这个地，我们不属于这个地，虽然我们活在这个地上，离开本族。今天在大陆上，有人就说多一个基督徒就少一个中国人。我说真是这样吗？信了耶稣就不爱国了吗？我说你怎么爱国？我说哪一个真正信耶稣的人都巴不得自己的同胞都能够得救，你知道吗？都愿意同得上帝的恩典。怎么会多一个基督徒就少一个中国人？但是我们却不是狭义的民族主义者，因为上帝的救恩是普世性的，他要救所有的人，但是只对那些承认他名的人产生功效。本族、富家离开传统，弟兄姐妹，今天很多的传统的辖制，在大陆上很多的传统。有的人说了，我不能信主啊！我信了耶稣之后，我就不能烧香了啊！我信了耶稣之后，我就不能我父母死了就不能去哭了等他们死了我再信耶稣。很多的这种传统的东西，弟兄姐妹啊，你要离开你的本族富家，往我所指示的地方去。弟兄姐妹啊，这是从一个层次上讲，从另一个层次上讲，就是你去吧，我要差你远远的往外邦人那里去。这里讲的什么东西？弟兄姐妹啊，外邦人就在我们面前，距离虽然近，心却特别远，你知道吗？弟兄和姐妹，真的在世界上，你走到哪里去，一说我们的信仰相同，我们同有一位主在天上，我们同有一心一喜，弟兄姐妹啊，我们里边怎么样？充满了感恩，是不是？邻邦胜于同胞亲。但是一个外邦人，当我们和他谈起来的时候，弟兄姐妹啊，真的虽然在人之间没有距离，但是心理距离却非常遥远。这里干什么？弟兄姐妹，谁是我们的邻舍？我们要把我们的福音传给一切今天不认识他的人，他们都是我们福音的对象。其实，在福音的层面上来讲，没有前方和后方。你说今天中国大陆有很多的逼迫，是不是？难道说美国就没有逼迫吗？我说大陆是硬逼迫，美国是软逼迫，对不对？
有的人能够撑过硬逼迫，但是在软逼迫方面，他却缴械投降，你知道吗？所以弟兄姐妹啊，这个逼迫是世界性的。耶稣一来到世界上，弟兄姐妹，他就受逼迫，从他一生下来就受逼迫，一直到他有一天他在十字架上他说成了的时候，说将我的灵魂交在你手里的时候，学生不能大过先生，对不对？弟兄姐妹啊，逼迫并不能叫我们缴械投降，逼迫是正好来操练我们信仰的执着和我们的意志。我们知道，那杀身体不能杀灵魂的，你不要怕它。我们把我们自己怎么样交在上帝手里，使我们今生短暂的生命产生永恒的价值。所以呢，你要去我要差你远远的往外邦人那里去。这里讲到了什么？使命的艰巨性。这个使命是非常不容易的，弟兄姐妹真的有很多的未知之数很多的未知之数，甚至在诗篇23篇里面讲到了我虽行过死荫的幽谷。哇，弟兄姐妹，死荫的幽谷可不可怕？但是我却不怕遭害，因为这里讲的什么？我虽行过，他不是说进入，你看这个进入进去以后出不来了，经过怎么样？山清水净，但是有柳暗花明的那个时候。所以弟兄姐妹啊，使命是艰巨的，但是我们知道我们有主的保守，对不对？所以当主耶稣把他的门徒在马太福音第10章两个拆出去的时候，他是说了一句话，吓死人的话，对不对？你们出去就像羊进入狼群。听姐妹啊，我们出去像羊进入狼群一样。因为什么？因为从人的角度来看，我们是弱者，你知道吧？我们要活出一个谦卑、良善、温柔的生命来。打你右脸，左脸由他打；拿你的里衣、外衣由他拿去，叫你陪他走1里路，你要陪他怎么样？走2里路。弟兄姐妹，这样的人在这个世界上还有法生存的。这个世界是弱肉强食的世界，抢都抢不来，夺都夺不来的。你却在这谦让，弟兄姐妹。所以主耶稣说：“你们出去像羊进入狼群一样。”羊进入狼群的后果是什么？很多弟兄姐妹看到这段就说：“太可怕了，那我也要变成狼才好。”但是你知道，你因为已经是儿女的身份、儿子的身份，你虽然装出这个狼的样子来，有狼追不怕你，但是你正好要活出这个温柔良善的生命来，弟兄姐妹，你心里才有什么平安和喜乐，对不对？我们虽然我们像羊一样，但是我们的主人有耶稣基督。羊软弱，但是它有牧人。但是神也给了我们一个主导的一个办法，就是你们要灵巧像蛇，要驯良像鸽子。怎么叫灵巧像蛇？不是像学蛇的坏，对不对？在圣经里边讲了蛇好像都不是什么好东西，除了挂在杆子上的铜蛇之外。但是这里讲的蛇是说的什么东西呢？说这城捉你们，你们就要怎么样？跑到那城去，就是你不要和这个蛇作对。打草惊蛇大家都知道吧？你上山的时候你看不见蛇吧？其实有没有蛇？有蛇，你不知道就是蛇。蛇一打草，它早就藏起来了，躲起来了。它叫我们怎么样？灵巧，你不要去和那些恶势力那些血气的势力和他去作对。这城捉你们要跑到那城去，你们去躲避嘛。驯良像鸽子，什么叫驯良像鸽子？驯良的鸽子一定是信鸽，你知道吗？信鸽怎么样？它有坚毅意志。所以圣经里边说，忍耐到底的必然什么？必然得救。马太福音第10章，圣经自己解释的圣经。所以弟兄姐妹啊，我们虽然生活在这个弱肉强食的世界里面，但是我们却不怕遭害，你知道吧？因为有主与我们同在。他是养活麻雀的神，他是孤儿寡妇的神，
少壮狮子尚且忍饥挨饿，你看见没有？反而羊在什么？在仇敌面前为他摆设筵席。这就是我们的神，他保守我们，但是我们要遵从他的命令。我们一生，弟兄姐妹啊，我们就是一个功课，也是一个使命，其实就是顺服他。弟兄姐妹，他有意向，你顺服他的意向；他有使命，你顺服他的使命。我们的功用就是顺服啊。第二个，使命的重要性。我差你们到他们那里去，要叫他们的眼睛得开，从黑暗中归向光明，从撒旦的权下归向神。由于信我得蒙赦罪啊，和一切成圣的人同得基业。弟兄姐妹啊，真的，你如果不去亲眼目睹，不是亲临实境，弟兄姐妹啊，你不知道那个感受啊，对你的那个冲击力有多大。这边这个啊，是一个艾滋病的一个姐妹，叫楠楠，25岁，她的生命已经定格在25岁上。为什么？她已经离开世界了，没有人去管她，房间里边恶臭的，父母全是艾滋病，都是弟兄教会里边的姐妹去关照她，啊，把福音传给她。后来就问他说：“你如果离开这个世界去见神，你害怕吗？”他说：“我期待这一天。”弟兄姐妹，真的，我看着这些活生生的生命，这么年轻的生命摆在那个地方，但是因着罪的关系，因着世界这个污秽的关系，弟兄姐妹，当然了，他不是因着性的关系，这个姐妹是因着去卖血的关系，去卖血。卖了血干什么？要建房子。他这个房子建起来了，但是他死了，你看见没有？所以人很多的愚昧在这个世界上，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实在是他们需要福音需要上帝的话你看这些儿童这个儿童，很多的儿童叫留守儿童，父母出去打工，孩子丢在家里，甚至自己的爷爷奶奶或者姥爷姥姥都是艾滋病患者，他们就把孩子放在家里跟他们带，这孩子就和你的孩子一样。教会的职责就是把这孩子带到教会里边来，让他从小走神叫他走的路，说到老他也不会偏离。这孩子真是巴望着咱们一个星期去一次，巴望着这一天他们能够在一起学习上帝的话，一起来唱歌，一起来表演一起来做一个集体活动。他们都很守规矩，这些孩子。你看这个年轻的人很多的年轻人，他们就像没有这个牧人的羊一样，在这个世界上没有目标，他们就是想干什么，就是想挣钱。一个年轻的一个孩子就问他说：“你长大了干什么？”他说：“我以后我要当贪官。”他说：“我要当贪官。”那我就问这个小姑娘说：“你以后要做什么？”他说：“他做贪官的话，我做他的二奶子。”这就是价值观，弟兄姐妹。好笑吗，弟兄姐妹？你知道，在这个黑暗里面，人颠倒是非，不明是非了。北国不是一样吗？科技这么发达电子时代现在汽车都被人操纵了，无人驾驶，但是上厕所就不会上了，你看见没有？科技的高峰，但是道德的低落。所以弟兄姐妹，你看那张画，那个小姑娘跟那祷告的，我非常受感动，弟兄姐妹。我都想把它放到挂历上去。她那种虔诚，在上帝面前那种对上帝的那种依赖那种把自己能够交给他。后来我问她这个小姑娘的时候，小姑娘说，她的父亲已经不在了，去世了，她的母亲改嫁了，她现在就跟着她的爷爷和奶奶。
弟兄姐妹，真的，你就看看这些事情，就是太多了，太多了。所以我们要干什么？真的叫我们的同胞，叫这个我们自己的亲人，他们能够早点的打开他们的眼睛。虽然今天他们还执迷不悟，他们觉得他们有钱，或者是甚至是没有钱，他们也不信。但是我们想，我们为了付上祷告的代价，付上我们传福音的代价，我们尽上我们人当尽的本分，我们把它交给神。神有一天要开他们的眼，弟兄姐妹啊，使他们归向我们的神。第三个就是使命的执着性。亚基波王啊，我故此没有违背那从天上来的意象。弟兄姐妹啊，我看了这句话以后，我就想到了我读神学的时候，我在海外读神学的时候，那个曾立芳老牧师，他17岁，他的祖上是曾国藩他们这个家族的，他家里一辈子都是做官，他都从湖南做官做到这个福建，但是他从17岁，他得了神之后，他一生无怨无悔，一直到90多岁被神接去。他经常说：“我有什么资格活这么大年纪？”所以这些我真的看到这些老仆人，甚至老仆人，虽然这些老仆人现在都不在了，但是他们的很多的事迹，他们很多的生命的见证，却定格在我们的心里。他们那种执着，一生在上帝面前，那种甘心的摆上。我最佩服他的就是他读经，一生读经都是跪着读经，你知道吗？说他写了第一本华人第一本释经学和这个解经书，讲道学和释经学，他是第一个写的。他就跪在床的地方，把所有的书都摆在那儿，让看书。他也没有电脑那会儿，就是把一些版本的圣经摆在一起看。神就给他亮光，他这种虔诚在上帝面前，弟兄姐妹，这个都是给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信号，使我们能够怎么在我们信仰里面，弟兄姐妹，我们要执着，我们要执着。所以保罗就是说，那美好的仗我已经打过了，当跑的路我已经跑尽了，所系的道我已经守住了。弟兄姐妹啊，来自天上的使命乃是一生的执着。一生的执着，开弓没有回头箭，弟兄姐妹。我们认准了这条路，这条路是他的路。虽然这条路是窄路，但是我们知道它是通向永生的路。所以说呢，彼得他说了一句非常重要的话，虽然他常常说错话，但有一次说话说得非常好，说主啊，你有永生之道。我们还归从谁呢？弟兄姐妹，他有永生之道，我们还归从谁？我们还归从金钱吗？归从穆罕默德吗？归从释迦牟尼吗？神说：“你当在我面前做完全的人。”我们只有在他的面前才能做完全的人。你在释迦牟尼面前做完全人，在孔子面前做完全的人，他们自己都不完全，对不对？唯有在神面前，我们才能够做一个完全的人。说是来自天的事情是一生的执着，今天的生活是昨天抉择的结果，今天的选择是明天结果的原因。弟兄们，这个是非常的重要，我们一定要把握住今天。你知道，我们人有一个特点，就是愿意往后看，对不对？你看老子以前干过什么事我曾经做过什么事，真的看那个以前做过什么事。魔鬼撒旦呢，是叫你往前看，是不是？你要去祷告了，哎呀，太累了，明天再祷告吧。你要去来聚会了，今天是宣教年会听说有一个老高去讲，但是下雨哎呀，算了吧，就不去了。所以弟兄姐妹魔鬼撒旦叫我们明天再说，但是神叫我们把握住今天这一天，今天不得胜，何谈明天？所以今天的生活
是昨天抉择的结果，今天的选择的结果是怎么样？是结果是明天的原因啊，所以这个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第4个就是使命的目标性。说你起来站着，我特意向你显现，要派你做执事，做见证，将你所看见的事和我将要指示你的事证明出来。弟兄姐妹啊，你知道神叫我们活在地上做什么吗？你觉得我们每天都有很多的任务，是不是？我在中国大陆上有很多的一些弟兄姐妹，一到教会里边来，哎呀累死了，好像到教会里边来休息休息一样。一到社会就累死了，忙死了，一天都好几个死，是吧？但是我说弟兄姐妹啊，我说你们一定要知道，教会是你的主业，其他的是你的副业，不要本末倒置。有一天到天家，你知道上帝看重什么东西？他计算你的时间在哪里？他怎么样计算你在地上活的时间？你知道吗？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这个人呢，一定是一个见证，你知道吗？我们不单是礼拜天的见证，我们常常是礼拜天的见证，是吧？礼拜天到教会里边来的时候，哎呦，打扮是吧？有时候我的亲儿知道的，刚和吵完，夫妻2人刚吵完，你不是个东西，你才不是个东西呢！我要去聚会了，我要走了，拜拜。到了教会里边来，哎，感谢主，马上就这样。弟兄姐妹，我们应该是时时处处的基督徒，不是哪一时刻的基督徒。愿我们的生命能够平衡的发展。所以为主做见证，是以自我的生命流露为版本。弟兄姐妹，不是我们为主做见证，做一件事的见证，是因为我们这个人本身就是见证。不管走到哪里，弟兄姐妹，一个人吗？在大路上，一些弟兄姐妹开车带我，我要绑上带子，我说不用绑带子。我说为什么不绑带子？这里没有警察。我说我绑带子不是为了警察，你知道吗？所以弟兄姐妹，我们怎么样活出见证？我们不是个虚假的人，我们为什么要做双面人生呢？我们要做一个真诚的人，弟兄姐妹。我们不要活在一个虚谎的里面。这个世界太多的谎言，太多的虚假，但是我们要做一个真实的见证。阿门，弟兄姐妹。阿门。第5个，使命的长远性先在大马色，后在耶路撒冷和犹太全地以及外邦，劝勉他们应当悔改归向神，行事与悔改的心相称。里边和外面得救的功夫相称。我们里面，我们常常很自嘲说我们是蒙了恩的罪人，但是神说你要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我们外头有耶稣的义，但是里边有圣灵的内住，这是我们得救的双重保证。所以我们一生要怎么样？要顺服圣灵在我们里边的规正和感动，以至于我们成为一个警醒的人。我们里边就不再做双面人生，我们里边的这个生命要和外面得救的功夫相称，成为表里一致的人。所以使命持续一生，使命超越地域，使命超越时空，使命无疆界。弟兄姐妹，它是无疆界的。在家里你一样有使命，在职场上你一样有使命，在教会里面你同样有使命。任何一个事情，不管你组织学也好，不管你是青年聚会也好，不管你是一个外向的活动也好，弟兄姐妹，只要有使命，上帝让你带领，让你去做，弟兄姐妹，我们就要尽自己的本分，干什么？要舍己，用爱心去传递给大家。第5个，生命在使命的过程中成长我们就看见保罗，特别保罗在圣经里面特别明显
保罗在遵行使命的过程中，品格被塑造，生命在成长。他并不是一开始他就逼迫基督徒的，一开始的教会人都不承认他的，除非这个巴拿巴，因为巴拿巴是个好人，在圣经里面没有一个人说摩西是个好人，当然摩西是好人，但是圣经没这个字，没有巴拿巴有，巴拿巴是好人，好人才能把他介绍出来，你知道吧？虽然因为马可的问题，巴拿巴和保罗二人起了纷争，甚至彼此分开。巴拿巴带着马可坐船往基比路去了。弟兄姐妹虽然他们争吵好不好，但是谁能够把坏事变成好事，使他们更多的传福音。后来在提摩太后书保罗写道：“独有路加在我这里，你们来的时候要把马可也带来，因为他在传道的事情上与我有益处。”你看到没有？保罗是在有进步，他的悔改。我们不能把一个人看死了。那会儿马可虽然有软弱，我们应该给他有时间，加以时间。弟兄姐妹，很多的时候我们不给人时间的。我们看这个人给他祷告了3年5年，他不信主，这个人是下地狱的材料，对不对？你怎么知道3年5年？他第6年就得救了。所以弟兄姐妹，这个是个持之以恒的你看这个马可就是，后来证明了马可写了马可福音。所以保罗在哥林多后书曾经写到，但我想我一点不在那些最大的使徒以下。他一开始说我是外邦人的使徒，我不一定不在那个事，这个是个事实。但是他到最后是在提摩太提摩太书信里边的时候说什么呢？他说在那罪人当中我是个罪魁，然而我蒙了怜悯，是因耶稣基督要在我这罪魁的身上证明他一切的忍耐啊！我想他到最后要交电的时候，他就回想起来，这个姐妹一个人就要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他想什么？我是牧者，我经常做一些关怀工作到了一个人要临终的时候，我要去为他祷告，为他去做一些后事的一些处理。我没有听见一个人到最后的时候，他说哎呀，我真遗憾，我还没有当过国务院总理。我很遗憾，我还没有吃过什么海参，是不是？他从来没有说这个，所说的就是什么？我亏欠。哎呀，老王，我上回我的事我办错了，我如果能够有机会，我当面会道歉。他们都想这个东西，没有机会了。所以弟兄姐妹，当保罗到最后的时候，他到和那个光越近的时候，弟兄姐妹把他里面都照透了，知道吧？我们以前看的是外面，但是到了和光趋向光源的时候，弟兄姐妹，光把我们里面都照透了。他只看见自己什么罪魁，他看见上帝对他忍耐一生的忍耐，使他怎么样走到今天，他可以当跑路跑进了，当守得到他守住了。我们对弟兄姐妹，我们也有一种这种忍耐的心智给耶稣基督预备道路的约翰福音说，他比希望我比衰微保罗在加拉太书2章20节写道：“我已经与基督同定十字架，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并且我如今在肉身活着，是因信神的儿子而活。他是爱我，为我舍己。”弟兄姐妹那个我哪去了？那个我与基督同定十字架，这个我是谁？这个我是活出来一个怎么样一个新造的生命使命在身，自当奋勇，各尽当尽的本分。完成使命的能力来自于上帝的恩赐，坚定使命的责任来自于顺服的意志。成就使命的结果是上帝的名被高举，基督工人的生命被塑造，更多的生命归向光。这个是非常的重要，弟兄姐妹使命欲去宏伟，自我愈发微小，并不是我这使命越大，我这个人就特别张扬，不是的，弟兄姐妹所以当使命越去宏伟的时候，越发没有自己。这就是伟大工匠借着使命造就生命巧妙。弟兄姐妹，世界上就这样吗？实际上都是张扬自己，对不对？事没做多少，先把自己的名字张扬上来这个八月塔没盖成，先要怎么宣扬自己的名字？但是我们什么？我们只有一个是他的名字的荣耀，
因为他的荣耀才有我们的荣耀，这个是非常的重要啊。我们一起来念念啊，使命在身，自当奋勇，各尽当尽本，从后边念，完成使命，预备起，完成使命的能力来自于上帝的恩赐，坚定使命责任来自于顺服的体制，成就使命结果是上帝的能力高超，基督工人的生命造更生命归向光明。好，谢谢。使命在肩，责任重，哪怕雨狂雷声隆，凶山恶水坎坷路，遵行圣言当尽忠。末日号筒遍野声，守望台前更惊喜。千兵柔和扶主恶，基督得胜，我得胜。好，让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你的话是何等的丰盛。主啊，很多的时候我们实在是我们的软弱，我们看不见主你在我们身上。主啊，你要我们所发挥的功用是什么？我们知道主，你保爱我们，你雕刻我们，你把我们摆在你的王冠上，就像王冠上的宝石一样，乃是叫我们这个人能够使你的荣耀。主，我们谢谢你。今天主啊，你也把这个使命加在我们六家每一个弟兄姐妹身上，主啊，使我们每一个人都成为一个有使命、有宣教意向的人，使我们能够靠着你去得胜，过了得胜的生活。主啊，求你与我们基督六家同在，把更多的得救人数加在教会里，使我们同走属天道。这样的祷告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最名求。保证了，因为我们要影响的时候不一定都有影响成功。